好，我们现在看到45页做做看的第二题。我们说过哈，我们如果发现有一个横式出现的时候，我们应该要写上等号。然后写了等号之后，我们在下面列一个值是3.1×40.06。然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开始做计算，对不对？好，我把位置再对好一点。好，3.1×40.06。好，在还没计算以前呢，我先帮大家提示，这里有一位小数，这里有两位小数，所以等一下它应该会有三位小数，它的积应该会有三位小数。好，再回过来算，61得6。6×38写下来，0、0都降下来，4×1得4，4×3 12。好，在还没有点小数以前，它是1、2、4、1、8、6，点上小数三位之后，它应该等于124.186，所以等号就要写124.186。好，我们来做一点验算哦。它最接近是3，这里最接近是40，乘起来是120，它要比120大哦，没有错，应该就是这样子的。好，我们这一题的答案只要这样写就好了，你在横式的后面写上等号，把答案写出来，计算题就到这里。